尊敬的网友朋友们，你好，我是有技术的锅炉工。昨天呢，有一个粉丝网友问我说，家里面呢有一个旧的燃煤采暖炉，然后呢自己呢想给那老房子装2、3组暖气，自己呢不想装暖气循环泵了。第一呢，装循环泵呢是吧，增加成本；第二呢，他这老房子老人住，然后呢装了循环泵呢，这房间呢比较小，有噪音。他说用自然循环的方式，这暖气可不可以热？其实呢，这采暖炉带着暖气片，用自然循环的方式呢，只要是装好了呢，也一样是可以热的。但是呢，要注意几点。今天呢，我们就简单的聊一下这个话题，是吧？然后画个图给大家看一下，装这种自然循环的采暖炉带暖气片，是不是？注意哪些事项，怎样才能热？我们首先呢，画一个采暖炉，是吧？采暖炉，这种自然循环的采暖炉带暖气片的装法呢，这暖气片一定要高过这采暖炉，是吧？最起码你要高过它这回水。咱们出来一个供水啊，假如说它这个供水呢从这儿出来，然后呢我们起来，是吧？供水。这供水呢往过走，是吧？然后这呢有组暖气片，是吧？完了供水呢，然后再走，得有个坡度啊。这坡度是多少呢？3/1000，3/1000，也就是说1米有1米的管道有3毫米的坡度，10米的管道有3厘米的坡度，也就是说这么高的坡度。这个坡度呢不能太大也不能太小。然后呢这儿再留一组暖气，然后呢这末端呢是吧，再一组暖气，是吧？这暖气片就完了。这末端的灯管呢，是吧？你得加一个，就是排气管，是吧？排气的这个管呢一定要高啊。然后呢，这是供水就画完了，是吧？3/1000的坡度，是吧？也就是说，1米的管道3毫米的坡度。然后呢，回水怎么回呢？这回水呢要反向坡度啊。这个呢就是回水，是吧？这回水呢，这个坡度呢，它是往这个坡，是吧？这回水呢是往这个坡。这回水的坡度呢也是3/1000，也就是说1米的管道3毫米的坡度。然后呢这锅炉上有烟囱，是吧？烟囱有个烟囱帽。然后呢这锅炉上呢有一个放烫口，这个放烫口呢不加泵，你这个放烫口呢你就把它封死就行了，是吧？然后呢这回水上呢再有一个补水管，是吧？有一个补水管，补水的啊。这样呢，就是这呢，自然循环暖气片的连接方式呢就画好了，是吧？你只要是这坡度找好了，是吧？这种暖气片呢，管道不是特别长，10米、20米的，基本上呢也可以热得很好。如果说家里面的老房子，或者是家里面的暖气片装的比较少，是不是？不想加泵，这种方式呢就可以。你只要是管道坡度找好了，是吧？基本上呢也没有什么问题。好了，今天呢就是主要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采暖炉带暖气片，是吧？
自然循环的安装方法。今天呢主要给大家介绍一下这采暖炉带暖气片自然循环的安装方法，是吧？以及一些注意事项，跟大家呢简单的聊一下。如果大家呢有什么想说的，可以在视频下面评论，咱们呢一起交流，一起学习。也希望呢大家给我这视频是吧，多多点赞，然后收藏转发，谢谢大家了，再见。